就有异响这个事是谁都不愿意看到的，但是恰好有这样一批的机械手，所以我今天决定找一下这个异响到底是由什么原因造成的，把这个过程呢分享给大家，希望对大家的工作有帮助。这台有着特殊声线的机子呢，显示到它的分贝呢大概是80。那我们来拆开它的外壳，来看看它内部的结构到底是什么样子的。可以看到，在2B 上呢有2台4伏电机和滚珠花键的组合。那这个呢就是 Skyra 第3轴和第4轴的电机，用它呢就可以同时实现我们滚珠花键的一个旋转和上下的一个运动。这个结构是不是特别有意思？这得益于呢丝杆上开的这个螺旋槽和2列的直线槽，搭配上2种不同形式的滚珠循环呢，不仅减轻了机器人本身的这个重量，还能提高整个运行的精度和寿命。而这里呢，我不得不提醒一下用 Skyra 的朋友们，由于这个丝杆呢是长期的暴露在空气之中的，所以需要上油脂，不然呢可能会发生生锈。总体来看，这个第3轴和第4轴的这个机构呢还是比较简单的，只要这个皮带不松，滚珠花键上面的这个滚槽不锈，一般呢是不会有什么问题的。然后呢，大家随着我的视线可以看到另一台4伏电机，那它是负责我们2B 的转向的。这个结构呢也不复杂，一个电机上呢配了一个斜坡的减速机，以此来连接我们1B 和2B。不过因为减速机和4伏电机所在的这个位置呢有较长的一个臂展，又是相对悬空的，所以这里呢就很有可能因为减速机的振动发生一个问题，那就是共振。如果说想要解决呢，主要还得看我们这减速机，因为4伏电机的一致性相对来说比较好，而减速机在生产的时候呢一致性是很难得到保证的，稍微的不流畅卡顿呢都有可能会引发这个振动。所以呢，对于一台 Skyra 的2轴来说，选一台好的减速机就至关重要了，不然发生了共振谁都接受不了。接着呢，当我们拆下2B 和1B 的时候呢，这个重量让我们有点吃惊，上称之后发现竟然足足有11公斤。那为什么说这个重量它很重要呢？因为它会决定减速机的寿命和机器整体的速度性能。负责大臂旋转的1轴减速机的规格呢是这种5零的斜坡减速机。我们查了相关的资料呢，像这种减速机它最大可以容许的弯距呢是在10公斤。那这个弯距是一个什么样的概念呢？我拿一个杆和一个轴承来举个例子。如果说往杆子上施加了一个比较大的这个压力，那多余的重量呢就会被转化为超过设计值的额外的镜像摩擦力。那摩擦力大了之后呢，也会增加对于我们输入轴的扭矩要求，也会降低减速机的整个寿命。那么只要高速的运行一段时间呢，斜坡减速机的精度呢是必然会下降的，甚至呢会发生异响甚至损坏。其实呢，作为 Skyra 来说是要想办法把大臂和2B给它做轻的，因为限制机器人高速跑的最大的问题呢就是1B 加上2B 整个一个重量，这个重量呢最终都会变成我们运动中的惯量，所以一般的厂家呢会选择开压铸模，因为铝合金的密度和强度足够，然后也够轻。但是这台机械手呢，它用的是一个翻砂模，整体的厚度呢是重力压铸模的2到3倍，再加上电机、花键这些总的重量呢就达到了11公斤，差不多是正常 Skyra 的2倍。因为减速机内部的磨粉呢，我们这台差不多空跑了5分钟的样子，这个温度呢就已经达到了80度。再者呢，你仔细听，当我们这个1轴电机换向的时候呢，是不是能听到这个咔嗒的声音？这个呢是因为反向间隙造成的。一般的电机与减速机之间的连接方式呢是通过当中的键来进行传动的。为了方便装配呢，它俩之间一般来说都是间隙配合。但是如果说这个间隙你没有控制好呢，你就会听到这个键撞击的声音。而这个间隙如果越大呢，留给电机加速的时间也会越长，从而呢这个声音也会越大。一般呢需要把它控制在2丝以内是一个正常的范围。再者呢，因为这个反向间隙对于整体的精度来说都会有非常大的影响。减速机承载了超过额定的镜像弯距呢，导致减速机内部发生了磨损，再加上电机与减速机之间装配的间隙又过大，最终呢就导致了这减速机发出了这样的异响。而4伏电机的扭矩呢又带不动，所以呢会频繁的触发这个报警。如果说再这样运行一段时间呢，大概率这个机器可能就直接报废了。相比较6轴机械手呢，4轴机械手的装配还是相对容易的，主要呢是通过以下这2个点来进行保证的。一个呢是各电机的安装面以及这个滚珠花键的它这个安装面跟各个面之间是否平行，这个通常呢是通过加工来进行保证的。还有呢就是这个1轴、2轴、3轴之间这个轴心距呢是否在我们的要求范围之内。那这个如果说控制不好呢，就会直接影响我们机器人走出来的轨迹是否精准了。但是好在呢，这个轴心距呢大部分的机器人系统都是支持算法补偿的，所以总的来说，只要不是特别离谱的装配，像这样的机子一般来说是不会出现什么样的大问题的。这段时间呢，我们一直在反思为什么当时选购了这样的一批机器人，当中吸取的教训、吸取的经验，对我们来说也都是宝贵的财富。我们明白，只有死磕品质、死磕服务，才能让自己走得更远。说白了，自己都不满意的产品，怎么敢交付给客户呢？希望这些踩过的坑对你的工作有帮助。那下期还想看什么？我们评论区见。